很多军舰和民用船只的下方都有一个大鼻子，看起来又大又难看，但是我们军舰高速度的发挥还离不开它。这个大鼻子有一个很拗口的名字，球匕首。那么这个看起来不中用的球匕首是怎么提升船只速度的呢？哪怕是咱们国家可以和美国的阿利伯克级555开的055型驱逐舰也建设有一个巨大的球匕首。我们可以这么说，一艘没有球匕首的船舰是不完整的。球匕首最大的作用就是可以减少船只遇到的阻力，提高船只的速度。原理很简单，球匕首克服的是船只在航行过程中遇到的星波阻力。当船只在海面上航行的时候，我们能够看到一圈又一圈的波纹，船头船尾各有一组。如果详细划分的话，这每组波纹都能够分为横波和散波。这些无关紧要的波消耗了推进船舶的功率，对船舶产生了阻力，船舶的速度就降了下来。对于这个阻力，我们有一个名词称呼，那就是星波阻力。对于星波阻力的克服，就要靠大鼻子了。大鼻子在前进的时候能够形成另外的波浪，星波阻力的浪被大鼻子的浪直接压制，船只的速度就得到了大大的提升。船只受到的阻力小了，消耗的燃料也就少了，所以球匕首成为了各种船舰的宠儿。但是球匕首的体积那么大，不会占用空间吗？当然不会，因为球匕首内部的空间我们也没有浪费，在里面装了反潜探测系统，这就是球匕首的第二个作用，探测作用。球匕首的外表平平无奇，内部却安装着各种高科技电子仪器，比如探测声呐，安装着声呐的球匕首可以轻轻松松地探索周围陌生的环境。球匕首的最后一个作用，那就是可以安装侧向推进器，这样一来，船舶的转弯速度就大大加快，灵活性也得到了提升。任何事物都不是完美的，哪怕是球匕首。球匕首的第一个缺点就是建造成本的增加。球匕首最开始被创造出来的时候，很多船只都不愿意用它，因为实在是太花钱了。但是随着球匕首技术的不断完善与发展，建造成本不断降低，现在的球匕首在各种大型的民用船只和军舰上，我们都能够看得到。球匕首的第二个缺点，那就是会影响航向的稳定性。因为近水面的增加，装备有球匕首的船只驾驶起来难度也在无形之中升高。球匕首的最后三个缺点，那就是地形的制约。这点我们从堵塞了苏伊士运河的长次号就能够看得出来。其实并不是长次号堵塞了运河，而是长次号的球匕首卡在了苏伊士运河的边上。球匕首的第四个缺点就是它的破坏力，这个其实不知道是不是缺点。一旦船只发生碰撞，球匕首往往首当其冲，将对方船只撞出一个大洞。但是如果撞的是敌人的船只呢？球匕首的破坏力就转变成了优点，必要的时候就是一把利刃呢。比如美国的阿利伯克级大舰就因为球匕首的冲撞，船身破了一个大洞。球匕首的存在有利有弊，但总的来说，球匕首在船舰航行中的作用要远远大于其弊端，这也是为什么现代的船舰基本都离不开球匕首的原因。对于球匕首，朋友们还想知道哪些知识？欢迎留言。